前几天看到这个洗衣机做成了狗窝的视频，太有创意了吧！正好我家有个不用的洗衣机，要不咱们试试啊？好，整起来。一会儿给你贴满照片，再弄个美美的灯光就好了。你看家里弄得一片狼藉，我先收拾一下。还好家里有石头 A30 Pro Combo 5合1清洁神器，洗涤吸尘样样行，一遍走过干干净净。双重砂纸刮刀，狗毛都不缠绕，用着也不累手。打扫完毕就放回去，一键磁清洁，1秒切换吸尘器，家里走廊灰尘碎屑全部搞定，还可以打扫家里的犄角旮旯。更牛的是，它还可以变身除螨仪，一键到尘不脏手。